今天我们就把育种香的花苗移栽到花盆里，这是小喇叭花。种花的盆土可以少加有机肥，因为可以用化肥来营养它。我们只为它的花能够开得繁荣，所以可以少用有机肥。这一盒满满的小苗可以分种好几盆呢。这些花盆的花可以把前后院子都装点得漂亮，而且它们一旦开花可以持续不断，直至整个夏天到天气转凉。活很多，得加快速度。种完了一盆，由于刚移栽，不要放在大太阳下面晒。继续工作。又完成了一盆，继续努力。工作时候嫌多，摆放它们的时候嫌少。小喇叭花种完了，大喇叭花也种上。这些就是今天移栽的大小喇叭花，大小有七盆，不少了吧？育种箱里还有，改天再栽了。想着它们开花的时候会给我们带来那么多的美丽，付出的辛劳就不算啥了。谢谢您的观看，我们下次见。